2天我感觉生产队的驴都没有那么累。我不是想着粉丝给我挂小黄车吗？我想着我那个手机里面几千条视频，每个人发个几十条就够了。结果第1天有个粉丝挂上去，不行啊，他说这个要原创的视频啊，这个视频被我发过，他姓刘，没办法，我拍原创的视频给他们。第1天是1个人带，第2天是3个人，现在是第4天8个人。我今天拍了8个原创视频，试发给他们。我真的脑子都懵的，你知道吧？拍了8条视频，就是脑子都是混乱的，还要把它做好发给他们。然后呢，不知道是谁发了还是没发，我还得去看那个聊天记录。哎呀，我现在把他们编号1号、2号、3号、4号、5号、6号、7号、8号。我想着，要是过2天再来个10个8个，哇，受不了。所以我又想了个办法啊。如果你觉得我们家的工具好用呢，你就拍个视频，要拍流畅一点啊。别的我不敢说，红牛我还是请得起的。不管是电动工具、手动工具，还是这个锯片，你们拍好之后都试发给我。你们个人拍的肯定都是原创的。